台语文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古早有一首出名台语歌，歌名是《四季红》。歌词运用咱台湾四季的天气变化来描写少年男女谈情说爱场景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季，季节的季，读各位季第三条。季就是咧讲一冬内底的季期，一年有4个季期，咱讲是四季，也就是春夏秋冬。古早会讲季春、季夏、季秋甲季冬，分别讲是3月、6月、9月甲12月。另外，这个季嘛会当讲是一块土地，一年会当种几届农作物，像讲一年种3届，咱讲是一年种3季。也有日日春，嘛有人讲是四季春，另外嘛有人说这个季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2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季节，意思就是时节。咱知影讲一冬有春夏秋冬4个时节，也有24个节气。第二个词读做四季，也就是讲一年有4个季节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2个词合做伙。譬如讲，咱咧讲春南夏北，无水通外目。咱台湾一年四季每一个季节拢有无同的气候，为透风的天气变化，就会当观察到迄一年雨水敢有正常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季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